Don't do it again. 用金美银啊，朋友讲一句，好给爸母讲一百句。咱那开嘴啊，伊就讲什么 old fashion 啦、old bit 啦，用金讲一句新的啊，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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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land 啦。所以啊，和孩子沟通是一门学问来的啊。你怎么你睡个觉？不听咯，伊老师爱听话，要跟我商量他的才华。你讲有什么才华？鬼啦！鬼是才华。哎呦，厉害咯！伊啊，顶千秋，全国顶上远啊！细汉都是点点顶外物件咯。楼顶顶落楼卡。不是，是楼卡顶去楼顶。想不到呢，顶物件也是一种才华。你讲是真够小怕咯？小怕嘛是一款才华。小怕本是才华。哦，你该训练者。我都好呢，一代表新加坡啪个全世界去。黑手党啊，是竹联帮。哎呀，按照你这人啊，你看呢，一个吹干一个字，插头家嘞，你不要侮辱人的咩？我问你，老妹一摆侮辱你的囝是第时哈？两年前啊。因两岁时阵。哎呦，这阿夭寿哦，做你囝不是有够衰。等，你昨暝发明那个茶乌生姜饼，真好哩嘛！搁挑着，搁挑着，挑较好势，我家寄来卖。滚啦啦 ！OK OK。伊做哩咩？你看你，咩人都是安尼款啦，侮辱人的事咩？你无看见阿嬷对唔对啊 ？Excellent, great, well done, marvelous。妈咪，放学啦。The next test 才65分。哇 ，baby， 还好带你去补习之后，你自己也聪明起来了。进步了，进步了。I love you， 去吃饭啦，去吃饭啦。哎，你把家人家讲 I love you 不？我跟你讲，这三个字真够辣的呀！啊，你艰苦的物件不让你收着，这可能啊，真歹话啊！